白色轿车从内侧车道加速往前开，在前方超越另一辆车之后再度加速消失在驾驶视线，但就在快要到十字路口的时候，白色轿车再度出现，停在外侧直接占据车道，地上疑似还有长长的刹车痕迹，原来驾驶疑似是担心超速被开单。龟山区青山路西北向起点开始，事发地点在连接新北市新庄和桃园龟山的青山路，双向都有区间测速，白色轿车驾驶似乎知道自己开太快，干脆直接停下来。这名车主临时停车的地方就在区间测速的终点，他疑似是想要凑齐秒数再出发，但躲过了超速罚单，恐怕会有另外一张罚单在等着他。青山路新庄往龟山方向区间测速长度 1.6 公里，行驶时间少于102秒就开罚，汽车超速罚1600，机车则是1200。这辆白色轿车想避免超速，把车临停在路中间，可以开罚600元。如果是突然急刹任意骤停，就属于危险驾驶，最高可罚24000。实际观察，汽机车经过这个路段都会放慢速度，避免受罚。如果到了终点才紧急停车，很容易发生事故。不过区间测速路段惊险场面常常上演，新北市万里隧道就曾有车辆没放慢速度，到隧道口时突然变成龟速车，甚至时速归零，后面如果有车容易追撞。另外，往返埔里和日月潭的台二一线同样有区间测速，今年4月启用后，常常发生车辆在终点突然减速的情况，因为是风景区，容易造成塞车，甚至增加事故率。民众行经科技执法路段，最好的方法还是从头到尾都不要超速，以免耍小聪明，意外找上门。TVBS 新闻陈如涵、郭颖新北市报道。想扩大国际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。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。